有多高，然后到底有范围有多广？这个有问题，就是是怎么给的？这是卫福部的公文，是卫福部流出去，还是地方的这个地检署？这个等一下谈，好吧？来，先休息一下。他们其实打很多呢，从上面到下面，又深又广。再说都是被他们。请问各位资深媒体人，可不可以帮我们解答一下，为什么电脑的位权？电脑的位权不对，位权的电脑，位权的电脑，因为卫福部的公文呢？懂了，有假这样。哎，我今晚哈，所有身体的不舒服啊，都把它归类为位权，我都会想到是油的问题耶。一定跟油有关的，我也是觉得，我自己是差跟油有关。你每天吃铁板面，你是绝对有的啦。我是差不多一个礼拜七天会吃到三四天的啊，那你今天中了啦？我本来就知道说，对，我今天早上还是吃铁板面，身体蛮环保的，因为我实在是喜欢吃铁板面的啊。那先讲一下这个公文的事情，因为这个公文是很严重的事情哈。因为卫权，我先讲一个背景哈。卫权刚回来台湾的时候，印象深刻哈。鼎新，鼎新会来的他，因为他只是有钱人，那个时候他其实在台湾的上层政商界其实是没有影响力。为什么讲没有影响力啊？因为那时候同时旺旺也回来买了那个时报集团。我印象中，中国时报60周年的时候哈，那个时候冠冠云集到那个大理街哈，那大概从那时候马英九总统嘛哈，大概连战啊什么，你想得到的人都在那里。可是鼎新味家没有帖子。鼎新味家当时我忘记是他大董还是二董哈。是拜托中国时报的线上记者问说，我们是不是你们也给我一个帖子，然后呢魏家是这样才拿到那个邀请函。去到现场的时候人来人往，大家都是礼貌，真正会从头做到尾的很少，魏家当时是从头做到尾。你就知道这两个都是食品业，都是在大陆起来的，号称台商，可是呢当时在台湾的分量两个差很远，因为一个有报纸，一个有媒体好。所以魏家后来其实对一件事情是念之在之，可是魏家比较小气了，然后他一直没有机会买到像这样有影响力的媒体。那其实魏家后来就拼命做关系，他们做了很多关系。那像这次来讲啊，那个10月15号搜索的时候，你在魏权的总部扣到这份公文，公文内容很简单。如果我们大家回忆一下，9月下旬的时候呢，其实食药署曾经通知正义说你的货。要暂停出货了，所以9月20几，那到9月20几的时候，其实他们已经知道了哈，食卫署那时候已经知道了，只是不跟对外宣布。然后最后呢，是大概在10月9号的时候哈，卫福部发了个公文给给四个单位哈，一个是屏东卫生局，然后屏东地检署，彰化卫生局跟彰化地检署。我比较知道的是彰化的部分哦，因为。办这个案子的那个主任检察官叫林汉强，林汉强那时候接到彰化卫生局通知的时候，因为家里没有传真机，所以他是到那个永靖派出所，用派出所的传真机去收这个资料，那个资料就是大幸福，其实就是10月9号的时候，检察官已经知道大幸福这家公司了。好，那15号搜索的时候看到这个公文，你看到知道说就跟彰化地检署的公文是一样的嘛，还有附件嘛。好，那卫权怎么会有这个公文？只有几种可能了。对不起，猜哈。这个卫权总部的电脑，台北是台北，在台北，在台北啊，在台北哈。那只有几种可能，第一个，大家一定会先怀疑是社福部或者食药署泄密的啊。第二个，外交部越南代表处，因为他是收文单位，他拜托调查的，他也有可能嘛。第三个可能就是两个卫生局，还有两个地检署。这么讲，我现在不会说怀疑地检署泄密了哈，那就剩下中央的部会嘛。越南代表处嘛，还有彰化卫生局、屏东卫生局，因为地检署自己去办案的时候看到这个东西，所以他一定要签一个公文，要分案调查，因为这摆明泄密，这个时候是没有人敢吃案的。可是那个内容不是是卫福部收到外交部资料，然后由卫福部有冠盖官方发出去的资料，那他第一时间会给地检署吗？因为不是资料只给了。屏东跟这个彰化的卫生局，因为这个事情是这样，因为当时就是说你已经知道有问题了，因为那个公文里面讲很清楚，就是大幸福的油有问题。对，因为这是确认，因为外交部是上午发文给卫福部，下午的时候那个资料马上转交。我刚才讲的是说哪几个单位经手这个公文，一共有三种单位，中央
中央的就是这个卫福部，还有食药署嘛，对，食药署一定有嘛哈。然后驻外单位是越南代表处嘛，在地方有两种单位，一个叫彰化跟屏东的卫生局跟地检署，对，哦，就是地检卫生局一定有这个公文，那这个公文也会到地检署，那才能办案嘛，是，所以一共就这么多单位嘛，那你现在看到的是说哈，我们现在只能就说我们要看到什么东西。彰化发现的泄密，他现在是分给屏东地检署侦办，我们他们这个不是习惯哦，这是一个公文规定哦，因为他要移转管辖，要从彰化移转到屏东去，所以他一定要上个千层，这个千层一定要说得很清楚，为什么这个案子我要这个这种那么严重的泄密案，我要交给屏东地检署，那我怀疑什么，或者我有什么迹象，有什么物证显示是问题出在屏东，所以他就会被范围缩小到屏东去。那屏东来看的话，有公文的单位就两个了。地检署，屏东地检署跟屏东卫生局。那当然就是卫生局的问题要高于地检署。可是现在就是很清楚，他这个案子现在就是发交给屏东地检署调查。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它盯住嘛。就好像说，大家现在在讨论台北地检署为什么要拖一年嘛。我不会因为你起诉我就不问嘛。我一定要法务部交代。为什么这个案子你需要拖一年嘛？你总有个道理嘛。而且我觉得屏东真的要好好说清楚，那个收水油是、哦，对呀、啊，在屏东这么久、你都没有发现，老是屏东就不大好。对呀、啊，现在谁会那么笨？说我一个机密公文，我用电脑传给你。有一种人叫有恃无恐啊，我们也觉得鼎新卫家没有那么笨啊，对不对？他居然没有把这个公文，啊、他居然没有把公文销毁，就会害到人家。没胡啦，道上干，人干。你是北户，他因为我再插一句话，因为什么？这样公文对鼎新有多重要？他看到这份公文呢、的时候，他就开始找30个员工加班销毁物证，湮灭证据了。到十月十五号一个礼拜呢。那当阵杨振立等来没？阿伯，为什么阿伯？因为这是十月九号的公文，所以就是这个公文你要给杨振立叫等来。叫等来。杨振立现在是。杨振宇大宪武他出刑18年，对啊，一直喊冤呢。是，我才不信你给他给我等来。因为他要给他当污，他本来想当污点证人，可是他这个不讲，贡献度不够，贡献度不够嘛，所以最后不让他当污点证人，不让他当污点证人，他就病毒等来啊。来，我们先休息。全部不是他的事，别人的事，他讲的都不是。今天是拜五，今天是总统府决定要不要告吴子嘉，对不对？对，吴子，好期待啊。吴子嘉他要他道歉嘛？现在人在国外，吴子嘉，哎，还没回来。昨天我看郭正亮有打电话给吴子嘉，说你要道歉吗？公关要扣你，那居然就是要告了。好、OK ，好，那总统府啊，这个好几天前就发文说吴子嘉不道歉就要告，这个礼拜五是那个对了，我就很好奇，就周景文，他继续写两篇，你有看吗？周景文的第一篇是说自由时报，自由时报副总编辑，其实他的消息有时候还蛮权威的，他就说十亿，他说他在外面听到的基本价喊价是2亿啊，哎，现在都不敢割，现在人都不敢割，然后一个最没提在验嘛，啊，没基本价，起跳价了，起跳价，这是什么门票的起跳价？总统俱乐部、我这个事情那个立宏比较知道，不啦，安尼讲啦，你看看美人姐，我怎样就是入场券2亿嘛，10亿一定是做 VIP 嘛，那请问这是一个什么秀还是什么剧场的门票？这是什么门票？就是通往政商关系大门的门票，2亿对，以及进有找进去找靠山的门票，2亿而已哦。那是基本款嘛，基本门槛嘛。宫中球，你这周景文边个写一句讲，哇，这个人讲出来了，边个人拢附和，附和意思是啥？啊，对了，我嘛安尼类似这样的意思。一口价，上基本一口价是2亿啦。啊，过来后边你也要要求更多的，关系如何诶？那就往上加，对啦，就继续加码啦。然后周景文又这个又追加一篇。好，他说马总统在2012年的政治现金的支出是报4亿多，然后他说有一天在一个聚会里面，哈，这个啊有马友友哈就说4亿多，连我给的都不止，类似这样的话，但是他说
周景文两篇文章，我记得他都有写类似这种传言，非常多。嗯，好，他讲的是传言。对，嗯，那我其实空穴来风。呀，空穴来风。那我要讲的就是说，等于周景文小作用干没？都明明还没够五指加一个下。等于他有特别强调这是传言。嗯，好，可是让我们觉得说，哇，那周景文没有什么，如果没有证据，他怎么会这样写？那你告倒一个五指家，还有很多个五指家要出来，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应该这样讲啊，在台湾的政治现金，我们虽然有政治现金法在做规范，但是我从政治现金法开始有执行到现在，很多政治人物根本都连当面都跟我讲，他们报的那个根本都不真。阿水兄，政府还监察院去抽查，哎，还常常抽查到申报不实的，但是连。即便申报不实，都未必是报真的。嗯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说，一报出来的物件被抓到申报不实，好，他只是抓到他财产的一部分。所以我感觉讲，今天我们来看，长期以来政治现金的底，根本都是假。嗯，报的跟实际上的支出以及实际上拿到的都差很多。嗯，这就是让吴子嘉的这样的一个文章，其实我相信。马英九他说还要告引述以讹传讹之人、啊、我自动对号入座。因为吴志嘉这文章出来之后，我发现奇怪，写了第一天哦，你有以讹。